伊嘎拉酒，晚安。朋友们，晚上好。今晚是平安夜，你们都准备好削苹果了吗？在中国，我们会过具有中国特色的圣诞节。首当其冲的中国特色，便是这平安夜里的平安果了吧。而苹果则毫无疑问地担当起了这一重要角色。平安夜，朋友之间会互送苹果以示祝福。收到苹果后，如果在这一晚你能把苹果皮削得连成一条线，那么你的愿望便会实现。圣诞节这个被认为是西方洋节的节日，开始在中国入乡随俗。中国式圣诞节形态各异的圣诞树，身着红色圣诞服饰、留白胡子的店员，圣诞快乐句句问候，西餐厅特别推出的温馨浪漫等主题，更加赢得了年轻情侣的追捧。对于中国人来说，过具有中国特色的洋节更多的是一种娱乐享受。圣诞节其实就如同2月14日情人节，也如同11月11日光棍节，更如同2013年1月4日这个一生一世节。圣诞节或许只是国人娱乐一把的一个载体或者是借口。一份中式圣诞你怎么看的网络调查显示，有 39.2% 的人选择了无论中式西式开心就好。也就是说，至少有三分之一的国人是喜欢过圣诞节，并且以此作为一种娱乐方式的。当下而言，国人的生活压力不小，不是所有的人都拥有城市的恒产和恒心。很多年轻人都在默默无闻地奋斗着，制造着属于自己的人生梦想。超快的生活节奏需要让国人停下步伐来休息片刻，看一看路边的风景，完成几次心灵的沉淀。西方节日的泛滥其实证明了国人娱乐心态和休闲心态的回归。过圣诞节的传统在中国兴起的时间仍相当短，但正如中国几个世纪以来已经吸收并为其所用的许多外国习俗一样，圣诞节已是国人不可或缺的存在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我们今晚就到这里了。祝大家圣诞节快乐！